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鸽子，感谢粉丝对我的长期支持以及喜爱。今天呢，谢谢我又来帮助爱看我视频的小粉丝盘皮肤啦。啊，这位小粉丝呢，他想要一个灵瑶的皮肤。那看视频的小伙伴呢，你也可以关注一下鸽子哦。我是那个经常帮助爱看我视频的小粉丝盘永久皮肤的鸽子。当然呢，鸽子我能力有限啊，不能做到每位小粉丝都帮他盘皮肤啊，也请谅解，感谢粉丝的一路陪伴。我们现在呢，先看一下这位小粉丝呀，他是没有皮肤的，这是一款免费的皮肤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去帮他盘一个他想要的灵瑶的皮肤。这个灵瑶的皮肤啊，也是最新款的皮肤啊，非常的漂亮。那小伙伴们，本期视频呢，你们转发评论点赞收藏，播放量到达20000呢，我从评论区抽一位小粉丝送给他灵瑶的皮肤哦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迷你币是零个，那么我要施展魔法啦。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的，经过我的一番超能力魔法施展了以后啊，这个迷你币呢已经帮我们这位小粉丝盘到了200个。那现在呢，就去帮他盘他想要的灵瑶的皮肤啊，这位铁扇公主灵瑶啊，那就帮助这位小粉丝盘一下啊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灵瑶的大扇子呀，非常的大，这款皮肤我都还没有买呢。好吧，那我们现在给他先盘上。 OK， 这个皮肤呢已经帮助我们这位小粉丝已经盘好了，那么我也告诉他了，小伙伴们记得转发评论点赞收藏本条视频哦，再给我点个关注，播放量到达20000呢，我们从评论区抽一位幸运的小粉丝，帮他也盘一个灵瑶的皮肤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啊，这个小粉丝的个人资料栏呢已经显示出了可爱的饺子啊，这个是他的名字呀，在他的名字下方呢就是我们这位可爱的灵瑶小姐姐。我们现在看到他的仓库呢已经拥有灵瑶了，那现在呢我们就要去参观小粉丝的生存了。我们这位小粉丝的生存啊，我也觉得非常的漂亮，有一种这种小桥流水的感觉啊，他这个地方好美啊，而且有山有水有房子。